其实我本身是一个特别感性的人啊，你像我每天我就特别喜欢这个时候，这是下午的6:45，基本上一天的事儿就忙差不多了。坐在我这个房车体验中心这儿，跟大家唠几句心里话。其实我刚刚还跟我姐夫说，我说姐夫，你觉得我做这个体验中心有没有信心？他跟我说你肯定有信心。啊，其实实话实说，刚开始的时候还真没有信心。那后来的信心来自于哪儿呢？来自于大家还真往我这儿来，我这个地方离京哈高速1.5公里，就来到这儿呢，基本上都是看车的，附近也没有什么景点。现在基本上每天已经接待个3、4波，正常。然后周末的时候人可能会更多，而且目前的情况是我这个地方才做了不到20天吧，车来的也不多。你看我现在除了这些拖挂之外，自行有大只的蛮牛，美景美嘉的这个卡居一号。然后还有这个其他的车，就是车未来肯定比这还丰富。那这时候大家还来，我觉得真的就是对老万的信任。然后另外就是做自媒体这5年吧，我一直觉得自己没有根，那种没有根的感觉你知道吗？就是哪天这个账号一封，我所有的努力就都付诸东流了。有了这么一个地方之后，能跟大家聊聊天儿，包括以后我这会儿会做营位，大家能到这儿来露营。昨天晚上有一个车友在我这院里过夜，水电我都给解决了，我就有这么一个地方。可能哪天老万不做自媒体了，没准大家还能有个地方聊天儿。然后我积累的这些走房车场的经验啊，对房车理解的经验，也能继续的给大家服务。视频的开头，我为什么说喜欢这个时候呢？因为这个时候比较安静，然后看着我这片地方，拾掇车，给车擦一擦，让它干净了，然后这地面也铺一铺。刚才我们还在铺这个地面。也投入了点钱，我就觉得这可能是我看得见摸得着的一种小小的成就感吧。反正我这个地方呢不大，我能保证的是停到我这儿来的呢都是老万甄选的好车，我也能保证这个车干净的。你看这个车来看呢，也是这个车最美的样子。然后你到这儿来找我聊呢，也不一定非得买房车，可能很多人都不适合买房车，都被我给劝回去了。但是如果你真的适合买房车，我还真能帮着你挑到一台好车，这就是我这个地方的价值，也是我老万的价值吧。这个视频其实就给大家发点小感慨，也希望大家有机会就来这儿转一转。一个做了5年的自媒体人，在辛辛苦苦的打造这么一个线下的为大家服务的地方，当然了，从来不回避这款的车，你可以买，我帮你买到一个合适的车，然后我赚到合理的利润。未来呢，在售后上我帮你多盯一盯，可能这就是我线上线下结合的一个价值吧。欢迎大家。热烈欢迎大家来万家灯火房车俱乐部香河房车体验中心360度体验房车。